Hey guys， 我是永远保持微笑，你实习英语路上的好伙伴 Holiday。舔狗，相信大家对这个词都不陌生了。作为一个网络流行热词呢，它的意思其实是说，在感情中，对方对自己没有好感，还一味的放下尊严，毫无底线的去讨好对方，其实就是热脸贴冷屁股了。那舔狗呢，英文怎么说 ？Lick 是舔，狗是 dog， 那舔狗是 lick the dog， 搞错就尴尬了。其实英文中呢，有个非常地道贴切的网络热词。Simp， 它的英文解释 someone who does way too much for a person they like. Someone who does way too much for a person they like. 对你喜欢的那个人过度的付出，也就是舔狗了。He's a simp. 他是个舔狗，或者说 you're a big simp.You're a big simp， 你一个大舔狗就可以这么表达了。第二个呢，我们还可以说 a sucker for someone, a sucker for something， 你对某人或者某物着迷，其实个人觉得更加有类味儿，因为 sucker 这个词呢，表示对特定的人或者物轻易的着迷，那都着迷了还不走火入魔呀？那 Max Terry 有首歌叫 Sucker for You， 歌词也就很好的诠释了舔狗这个意思了。You're breaking my heart. I'm just too weak to stay cool. Guess I'm a sucker for you. 大家可以去听一下这首歌，非常好听。最后来总结一下，当你说舔狗的时候呢，不要说 lick dog 或者说 lick the dog， 可以说 simp, a sucker for。那你身边都有哪些舔狗呢？他一起来学一下英文的表达吧。OK， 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结束了，记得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。Hope you guys have a very good day. 拜拜。